真是個天大的好消息！阿平今天竟然和干媽在一起收稻子，畫面裡2個人并肩幹活，臉上都帶着笑，看得出來2人心情都格外好。原來阿平這次出來是做临時工，沒想到在田裡正好遇見了干媽，這樣的巧合也算是生活裡的一點溫暖。那麼今天阿平又會經歷什麼樣有趣的事呢？天剛蒙蒙亮，阿平和乖寶就早早的起床了。阿平準備給自己煮點番薯充充飢，他拿起柴刀，劈出幾根細細的竹片當引火柴。灶台還沒完全收拾好，火就已經先點了起來。阿平這才拿出昨天摘的番薯，還有那口黑黝黝的鐵鍋，一起端到屋後的水槽旁清洗。阿平向來愛乾淨，他特意用山泉水再冲洗了一次。加好足夠的水後，阿平把整鍋番薯端上灶台，開始慢慢燒煮。寶寶也阿平被養得白白胖胖。阿平抱着寶寶來到灶台前，一邊輕輕晃着，一邊看着鍋裡的火候。過了一會兒，他掀開鍋蓋，伸手捏了捏番薯，軟軟的，已經熟透了。只見阿平先把寶寶安撫好，等孩子情緒穩定下來，這才慢慢剝開番薯的皮，自己一口一口地吃了起來。吃過早飯後，阿平帶着乖寶便出發了。清晨的陽光格外明亮，灑在村道上，一切看起來都很溫暖。不過阿平還是細心地拿着帽子，替寶寶擋着直射的陽光。他背着孩子，一步一步往前走。沒過多久，阿平來到了一戶人家門口，和一名女子交談了起來。原來這名女子正是之前賣小雞給阿平的那位。他得知阿平的情況後，準備帶他去做一份臨時工。2人簡單聊了幾句，女子便領着阿平往村外走去。不出所料，目的地正是一片農田。這一次阿平是來幫忙收割稻谷的。他之前做過插秧的活，卻沒想到這一季的稻谷這麼快就成熟了。女子同樣也是個當母親的人，看到阿平獨自帶着孩子出來幹活，心裡難免多了幾分心疼。她乾脆讓自家的孩子幫忙抱着阿平的寶寶，有了小女孩在一旁照看，阿平這才終於能放開手腳，全身心投入到這份臨時工裡。很快阿平就開始在田裡忙活起來，一捆一捆的稻谷從他手中迅速傳遞出去。再看看這裡使用的工具，還是老式的收割方式，就知道條件並不先進。相比之下，我們那邊早已普及了機械收割，就連山區也能租到機動收割機。也正因為如此，才更能體會到阿平這份勞作的辛苦。在如今的環境裡，像阿平這樣年紀輕輕還在田裡一捆捆搬稻谷的人已經越來越少見了。阿平幹活的速度很快，前面的人還在割，他已經把稻苗整理得整整齊齊。就在這時，可以看到阿平的乾媽也來到了田裡。許久未見，乾媽的右手看起來更加粗糙了，可即便上了年紀，她依舊跟着大家一起下田幹活。這一幕讓阿平幹得更加起勁，汗水順着他的額頭往下流，很快浸濕了衣服，稻葉摩擦着雙手，磨得一片通紅。可他從始至終都沒有停下來，因為他心裡清楚，這一捆捆稻谷不僅僅是糧食，更是一份實實在在的收入，也是他為寶寶未來攢下的希望。太陽越升越高，陽光灑在阿平身上，他的身影在稻田間顯得格外堅定。偶爾他會抬頭望向遠處，眼神裡閃爍着對生活的期待。也許日子很苦，但只要想到寶寶的笑臉，阿平就覺得這一切的辛苦都值得。